那所以其实我们看到我们这个行动区里面有一个一个没有办法了解中文的一个外国被收容人，那也还有一个官员，但是我们知道我们不知道这个官员他到底是一个法院呢，还是他是一个行政官员？那在一个民主程序的国家里面，没有经过一个法律法院保留的程序，行政机关就任意的压人，我们觉得是目前在台湾这个制度上面对于外国人的一个非常严重的歧视。我们也希望说，今天我们透过正式来向监察委员做一个澄清的动作，我们可以让这个台湾的社会，甚至让我们的监委能够正式的关心这样子一个严重的问题。那事实上呢，在台湾目前呢，在中部以上呢，有四个外国人收容中心，那包括是新竹，然后南投，还有三峡收容所跟在宜兰的收容所。那目前呢，这些为什么要进入到外国人收容所呢？就是因为根据现在的出入国移民法第38条，它有一些情况呢是可以由行政机关来做一个收容的处分。那虽然收容的处分上面呢，按照一个正常的程序规定的话呢，行政机关必须要出纳这个收容处分书，而且最多呢其实只能够不能够超过60天。可是呢，因为事实上在台湾的一个现实的一个案例里面，很多预期被收容的外国人，因为他身上可能背有一些简单的轻的刑事案件，包括是伪造文书，包括是预期拘留这样子一个状况，所以因为这些刑事案件的话，他们常常在台湾因为这些刑事程序的耽搁，所以他们其实上他们在台湾的收容所里面常常会待到超过60天的一个状况。长期以来，这个类似于不定期刑的这种收容制度，事实上对于这个弱势的这个外国人民的人身自由的保障是非常的有很大的侵犯。那相较于其他的这个一些刑事的案件，其实类似的这个拘留预期或者是这些外国人所涉的案件都是非常的比较轻微。那但是实际上在被收容甚至是类似羁押的这种状况情况之下，他的时间其实远远逾过他们所犯的过错或者拘留的期间。法律辅助基金会板桥分会居然还发现，因为证人的身份而被预期拘留到9个月的时间之久，而且这样的情况还有2件。那我们觉得监察院或者是司法单位都必须要正视这样子的情况，要即刻的予以改善否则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通过这2公约的人权的这个标准，事实上还是没有办法跟国际的人权来接轨。2009年，既然已经正式的批准了《政治公民权利国际公约》里面，那根据这个公约里面，它事实上它就对于这些外国人不应该有这样子一个制度性的歧视。但是我们今天看到，就是在台湾的外国人收容中心，特别是我们的出入国移民法第38条的规定，事实上它是一个黑洞的地带。也包括我们的提审法里面，为什么对于这样子一个受到行政机关收容处分的人，我们不可以去做一个提审的一个人身自由的诉求？这样的东西事实上也违反了中华民国宪法第8条对于人身自由一个非常重视的一种精神。所以我们今天事实上也希望说，我们透过跟监委的陈情呢，能够重视到这样一个制度性的问题。来自东南亚的婚姻移民，因为夫妻间的争端，他就被收容起来。他们在这个婚姻移民，他们在离婚之后被先生提起伤害还有诈欺罪，理由是夫妻争吵的时候双方争执不下，所以双方有了一些抓伤，但是丈夫他随即去医院验伤并且提告伤害。诈欺罪的部分则是因为他提告说，姐妹来台湾的机票钱、签证还有相关的费用要这个姐妹来赔偿。还有一个印尼的移工，她因为不堪雇主的对待，所以成了所谓更换雇主的外劳。在这样的状况底下，不到半年她就被专情队抓起来。她被收容的时候已经怀了一个小孩，这个小孩是跟她印尼的先生怀的，因为印尼的先生也一样的来台湾工作。因为她没有钱缴罚款，没有钱买机票，所以他必须在身体不适的状况底下一直被收容下去。这些故事告诉我们另外一个面向，其实这些被收容人离我们一点都不遥远，只是遇到不好的老板想要换工作，只是因为遇到一个不好的对象想要离婚而已。上个月姐妹会办理了一场收容管理制度的论坛，
会议当中，移民署的代表表示，他们已经把移民法38条送出这个修法的版本。他们说，必要的时候，移民署值得延长一次，因此收容天数的上限下修为120天。如果司法单位觉得有必要，他们应该要用羁押的程序去办理。我们觉得这样的修法程序，我们认同也乐观其成，但是我们还是要问，120天长达4个月，只因为你行政部门觉得有必要，就对人施予人身自由的限制，这样子是合理的吗？收容就是限制人的人身自由，就是对宪法所保障的基本人权的侵害。请政府部门不要再任意的践踏我们的基本人权，外国人的基本人权也不可以这样子的被践踏。法院1999年度的统计，台湾简易法庭平均办案的时间是32天，也就是说每一个案件进到法院32天可以审理完。那么在这个案件，在我们目前统计里面，桃园地方法院的时间落后于32天，是43天，也就是说它每一个案件43天可以审理完，平均数字。但是我们透过今天新闻稿，大家可以看到为什么要审到6个月，为什么要审到9个月，同样都是简易案件，平均标准43天可以审完，但是真实发生在这些收容所里面的案子需要审到6个月，需要审到9个月，这种迟延的程度都已经违反了目前刚刚通过的法官法里面的规范，属于严重迟延的类型。那我们希望监察院可以在这个部分予以那个深入的检讨，让这些法官不要再透过这个怠惰跟迟延侵害人民的权利。